东宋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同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欢乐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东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香香奔波，却微。天龙即听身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。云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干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惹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
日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泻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雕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眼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雅暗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曹溪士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从数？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即真，皆末法，末是20事。众生不活难调制，去圣远兮。邪见深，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纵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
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荣信邪，堕之解，不达如来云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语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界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贪，定欲一王真得矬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声，早时成佛语今在。狮子吼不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云沙，玻璃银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浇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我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寥寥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。拈花印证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吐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。就连圣教徽上圣，天花劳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浑圆古册在中央，劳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钦点文部接地神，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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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习导读到这里结束，谢谢佩仪帮后学附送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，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